是不是你？啊，是我怎么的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啥意思？就你们在外边钓那鱼都大的小的，真有本事上这来试试。你这有什么好试的嘛？怎么收费啊？这里8000块钱1个小时啊！8000啊！我还没钓过这么贵的。你看看，你没钓过这么贵，这里边全都是大的，都是100斤到300斤起步的龙胆石斑鱼。有这么大的吗？哎呀，有这么大，100斤以下都无效啊！我看你就吹牛吧。我吹啥牛啊？就是你钓不钓？那你这里回鱼吗？100斤以下的无效，100斤到150斤的回鱼1000，150斤到200斤回鱼2000，50斤一个打3倍。这么离谱？那行，我试试。试试就交费。消费来，我再来1个小时的。你这大老远来的就1个小时，你就多钓2个小时不就完了吗？我先试试嘛。那你这样，我估计你100斤你都钓不上来。怎么说？哎，我要钓200斤的。钓啥200斤呢？100斤的鱼都得给你拽进去，还200斤，你可别想了，你就没事来体验体验得了。那这样，我要能把你这200斤钓下来，那票价你退给我，你给我交。我给你交。你要真能钓上来200斤的，票价我给你交。哎，这可你说的啊？那你钓不上来呢？我钓不上来，你说怎么可能钓不上来啊？你钓不上来，你就给我搁这给我当鱼童，给我抄鱼，给我做直播做钓手。还给你当鱼童？我看你就是癞蛤蟆找青蛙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一会儿见啊，不能反悔的是半个是小狗。一会儿见。老夫人是暴力呢。快，手机快没电了，充电宝借我用一下。你还充电宝呀？拿来啊！哎呦，你这是啥手机啊？这么高级，还能给手机充电呢？用一根复原百成的519，我试试它这里面的鱼到底有多大。来，抛一竿，走你！哎，这竿好漂亮！哎，大哥，什么情况啊？发现没了，我都没看到鱼啊！啥玩意儿？这么刺激的吗？我们换一下装备，我们继续。说实话，我现在真有点害怕了。再抛一竿，我一定要给它搞上来。走你！不要打满，往回带一点。哎呀，看到没？刚才切线的那个漂还在那儿呢。会不会再吃蒸鱼？来！不行！我什么啊？哎呀！什么玩意儿啊？这也不行啊！又切了，啥情况？这就是一条鱼，那俩片在一起了，那是一条鱼，竿又开了，什么玩意儿啊？哎，气死我了！我不服！看到没？刚加固的竿梢，这次我看它还能不能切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咱再抛一竿，我就不信了。走你 ！OK， 就是这个位置。走你，往回带一点，不要拔河。哎呀，我天哪！妈呀！我不行！我天哪！这得给我拉下去！我不行！吃饼！帮我抬下竿吃饼！我抬不起来！天哪！什么玩意儿？不行了，大哥，别闹了！天哪，走，我们往回带他。来，能不能行？我都要吐了，这钓鱼给我钓吐了。来，往回带他，还治不了你小样。控制他，帮我抄一下，大哥，珍珠斑是吗？哎，快帮我抄一下，大哥。哇塞，好漂亮！
来，准备抄它。哇，看一下有多少斤，这个钩子只勾了这么一点点，110斤，看到没，兄弟们？110，这也不大呀，才110嘛！耶，兄弟们合个影！哇，珍珠吧！哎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1000，这才1000，这100斤吗？刚过100斤吗？1000。好，行，兄弟们，给他回鱼，咱们继续钓。他说我钓这条是最小的，我才不信呢！再来一竿，走你！来看好我们的漂，终于黑漂，来控住它，哎，打桩的感觉，哎，怎么打桩的感觉？不行，什么玩意儿？顶住，别慌，我就不信了呢！来，过来，也没多大劲儿啊，这老板净给我吹。别走，哎，别走，不是都到岸边了吗？怎么又回去了呢？哎，你别回去啊！过来吧，兄弟！天哪，来到边上了，呛一口，哇塞，又一条！天哪，好样的！龙短，18，哎，傻，你这不能怨我啊！这鱼呢？哎，你鱼跑了呗？我都看到了。你看到跟我有啥关系啊？我给你正常抄鱼，你这是没勾牢，知道不？这绝对是你给我弄跑的，这算你的。我弄啥跑啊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给你正常抄鱼。你要是说你这绝对是我，那下回你自己抄，跟我没关系。哎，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呀？哎呀，我真服了。你给我等着的你！要赶紧。大家帮我评评理，那跑的那条算谁的？让我们继续。来，一会儿，来，哎，我没抬起杆来，差点把我杆抢跑啊，兄弟！哎！我这不算啥，我真的是什么玩意儿啊！我刚才好像来了个翻滚，我天哪，是鱼钓我还是我钓它呀？哇，不行，我是真扛不住啊！这条挺大的，兄弟们，我天哪！我感觉我的胳膊还有我的腰都折了，我的天哪！看我杆子，别往那儿跑！我天哪，给我回来！我都站不起来呀，控不住它呀，这可咋整？我天哪，靠边了，走，往回带它，来，回来吧，小宝贝儿。我这1.7米的大个儿，我能被你溜下去？那是不可能的。来，准备抄它！我的妈呀，这么长！这条大！来，看看它有多少斤？看，啊，95，不是吧？哎，95.8，无效。不是，这么大，95.8是无效。你以为那100斤的鱼多大？这95斤。哎呀，我不服啊！怎么的呢？还跑了好几条，这条还无效。 95.4，好。哎，我不服，气死我了！我继续钓，我必须要给它钓下来！哼，走你，别注意。来，停，把这杆收起来，到点了，来。干嘛了？我马上中鱼了。你中不中？你先把杆子拿起来，到点了，你中鱼也不能算，你到时间了。有这么快吗？你一共就交1个小时的钓费啊！你没有时间，你没有表吗？哎呀，我刚钓到一条，还被你超跑一条，还有一条不算，还切了这么多线。那是我超跑的吗？你切线跟我也没关系，那是你切的线，又不是我给你切的。哎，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啊？我咋不讲理啊？我不服，你给我等着的。你服不服？你先明天早上9点到这儿报到啊！我好意思来了，你给我等着的。哼，什么玩意儿啊？
板你好，就是在您这儿钓鱼，对这个钓鱼竿有什么要求吗？只要上不到我的鱼，你用什么竿都可以。啊，那可以啊，那我试试。用这个竿钓吗？啊，对，我想试一试。我看你还是别试了，我这里的鱼力气大，上不来的。那啥，其实鱼不鱼都无所谓，我主要是想挑战一下嘛。你这儿怎么收费的1000块钱1个小时。哦，1000块钱1个小时。那钓到鱼可以带走吗？肯定不能带走啦。啊？你这是强制回鱼，一条鱼回鱼600。哦，就是钓到鱼必须得回给你600一条。对的。哦，那这样，也行，那我试一试。老板，要是我钓多了，一会儿你可不能扯皮啊！开什么玩笑，我这么大的老板还会扯皮吗？行，我就喜欢你的性格。来，我转给你。1000啊。行，转过去了，老板。那等我一会儿下竿再开始计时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行，那一会儿见啊。随便坐。随便坐。啊，好嘞，老板。今天咱换了个钓场，这个老板好像还没有见过用大坝钓鱼呢。看看咱一会儿用它能钓老板多少条鱼。走，去钓位。咱先在边上打点窝子，把鱼聚过来。好像有鱼来了，咱先抛一竿。老板，开始计时吧。哎，来！哇！我太大了！哇！哇！好牛！哇！老板，帮我抄一下，这太大了！啊！天哪！这鱼咋这么凶？别叫了，去！溜了。比你都大，你叫什么叫？哇！天哪！我这得100斤吧？哎呀！不可以让你钓啊！怎么了，老板？刚把我的鱼搞伤了。没有啊，这不是正常钓吗？不行，让你钓啊！为啥呀？把我的鱼全部搞伤了。你刚才不是说可以吗？不行啊，不行。那我才刚开始钓，我这还有时间呢。那怎么办？我用台竿去钓，你这样你钓不行了。啊，你说用手竿就可以吗？把我的鱼都搞伤了。那我接下来用手竿钓行吗？行，这条也算啊，这是我钓上来的。这条算。那我先跟他合个影，兄弟们，请叫我大力水手娜娜。兄弟们，第一竿就上了这么个巨物，差点没给我拉下去，太过瘾了！耶！刚钓那条鱼可太大了，那老板钓一竿就不让我那样钓了。咱继续用长竿钓吧，用根富源百川的519 6.3米的杆子，看我长竿能不能盘了它。再打点窝子，远一点，6.3米。走你！这里面的鱼都是大海鱼，特别喜欢吃这种小海鱼，咱多打一点。走你！好，等待发窝，再来一竿。走你！中鱼！我刚要说换地方就来鱼了，哎呀，傻狗！不要叫，来，定，让我看看这条鱼有多大。哎，去哪里？回来，大哥，怎么这么稳？这条鱼，这看样子不像小鱼啊。哎，不错，大力，不行，哇，抬不起竿来，烦死了。兄弟，我们给他带过来。哎，老板，你咋还弄我的手啊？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来，起！我倒要看看这是多大的龙卷，给我拉成这样。过来，
兄弟，兄弟回来！我的天哪！我来了！怎么就这么大劲儿？老板，老板，帮我抄鱼！老板，哇，上来了，上来了！这条鱼可以吧，兄弟们？确实没有刚才那条大啊！让我们继续，看我一会儿怎么爬你的。走，再来一杆，这次我一定不吱哇乱叫了。哼，走你！来，美女美女，看你钓鱼钓的那么累了，来吃点东西。哎呀，我钓鱼不吃了，来一块吃一下，好吃吗？好吃，特别好吃，这个是啊。是不是好不好吃？没有骗你吧？那你走吧，老板，还没到时间呢。啊，那你慢慢钓。没好臭。这老板就是来耽误时间的。继续。哎，可以调了吗，兄弟？兄弟，来。回来！哎呀妈呀！你不动，我不动，我就给你定这儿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！我，哎呀，别跑，别跑，别跑！回来，回来！我看你能给我拉下去吗？兄弟，别挣扎了，兄弟，上来让我看你一眼就好，我又不吃了你。哪里跑？哎，顶不住啦！哎呀妈呀！这都没跑，可以呀！你这吃的挺深的呀！我的天呐！哎呀妈呀，累死宝宝了！来，姐姐，让我们继续。我来吧你，来，你不动我不动，我真没劲儿了。好，可以可以，抄网的别跟我玩跑了。来，我走你呀！不是吧？这抄网比这鱼都沉！我天哪！哎呀妈呀！又一条小宝宝，这大石斑好不好？这要给他带回家，绝对不止600。但是老板让我们强制回鱼，只能回给他了。给你吧，老板，600又到手了。小样，让你瞧不起我。哼，继续。哎呀妈呀，再来一杆，趁着时间还没到，咱多钓几条。哎，美女。啊，老板，吃个香蕉嘛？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。那时间到了吗？还没有。还没有，那我再钓会儿，不吃了，不吃了。没有，这个香蕉可好吃了，我刚刚从砍回来的。这绿色的能吃吗？这个绿色可以吃，可好吃了。你快别忽悠我了，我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哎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刚刚好到。啊，刚刚好到时间啦。你这掐着点儿来的你。哎呀，行，不钓了，不钓了。哎呀，真服了，还说再钓你一条。那你给我回鱼吧，3条鱼，600块钱一条，36 2100，让给我。哦，你忽悠我啊！36 18。360。你当我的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？行，18，承认。来1800啊！1800。好，过去了。谢谢老板，恭喜发财。那啥，明天我预定个钓位，明天我还过来。不要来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哎玩不起是吗？民主啊，你在看什么呢？哎，老板啊，我看今天天太热了，这鱼都起伏了，不太好钓啊。起伏就不能钓了吗？怕了吗？不是
那怎么还怕呢？我得看一会儿，他中鱼了，我再下杆。我想，你们那个天天在视频里面这个潘老板，那个潘老板是不是假的啊？是不是在搞密度汤啊？有本事在我的干哟！你看看你们干多少来？省不？你怎么还这样说啊？谁怕了呢？你这儿怎么收费啊？我这收费要请混子500块钱4小时。5块钱4个小时。吃大鱼都不剩。回鱼呢？回鱼150一条。那你敢不敢玩个大的？怎么玩大的嘛？啊，500块钱你给我玩？我交1000的。有1000的呀？你学校的胆子不行啊？啊？回鱼给我翻倍。回鱼300吗？啊。我还怕你喽？搞，来。你说的啊？我讲的。哎，不能反悔啊！但是我跟你讲啊，一条鱼钓不到，我不退票啊，1毛钱不退。我不用你退。好，交换son数啊。你别跟我扯皮就行。好，1000啊。1000。现在就剩10斤啊！1000找过去了。对，现在就剩10斤啊！我东西还没准备好呢，你那算什么时间？这就是我的规矩。行，钓不到不退票，我跟你讲好着。我不用你退票。好，那就这么讲。第一次看你。这回我来收鱼。今天咱跟老板玩了一个《孙子兵法》里的欲擒故纵，先让老板放松警惕，一会儿让他知道搂浮钓大青的厉害。走，去钓位。咱先开点窝料，把鱼聚过来，让它有一个底窝。加水1比0.5，搅拌均匀。真香，让它在这儿静置一会儿。杆子用根复原百川的521，线组直接6拉5。咱先调个漂，钓浮。开饭啦，走你。先黑宝看看这是啥？我刚观察了一下这个水库，周围全是枇杷树，现在是枇杷成熟的季节。这个枇杷成熟了就会落到水中，就会被大鱼吃掉。所以今天我选择用枇杷来做钓，看看我能不能把青鱼打起伏、打连杆。然后这是玉米和粗颗粒，一边钓一边打窝子，把鱼打兴奋，我们就越钓越多。看，上钩玉米，下钩枇杷，抛一杆，走你。看好我们的漂，防止一个大接口，打点窝子。再抛一杆，一边打窝一边钓。来了，兄弟，中鱼！我就说嘛，青鱼搂浮，让它兴奋起来。哎，天哪，大哥，本地的，过来，我这6米3的杆子，哎呀，还真有点不好控它呀。这个青鱼它是一直往前发力，我们要把它这几股力给它卸了，然后它就没有力气了。我来，我疯狂甩头，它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？哎，没说你没有力气。哎，大哥，别生气嘛，回来。看来这青鱼脾气还不太好哎，哼，小样，我再拿捏不了你。哎，我看我杆子，这也太大力了吧！天哪，第一条鱼就这么大吗？哇，来了，呛几口就好了吧？完了，缠到我的护了，看到没？哎呀，这提前下护没啥好处呀，你差点把我的鱼弄跑。哎呀，抄网还有点小，哎呀妈呀，不管那么多了，先上来再说。这条得有20斤吧？我起兄弟们大不大？耶，合个影！我们的第一条大青，抓紧入户，进去吧你！刚钓上一条鱼来，我们打点窝子，不能让这个鱼群散了。走你！来了，兄弟！中鱼！看这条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？我稳住！天哪！有没有发现这里的鱼都好猛啊？这吃大力丸长大的吗？来，兄弟，过来！今天咱票价也高，回鱼也高，所以咱们一定要越快越好，多钓它几条，不要再做无谓的反抗了，小老弟。来，哎呀，漂亮！
又是一条青鱼，拿好我们的抄网，这次换个大一点的，再抢一口，兄弟，快到网里来，漂亮！耶，又一条，摘个钩子，这条小一点啊，但是今天咱按个体回鱼，我全回给老板。虽然小一点，但是没关系，300到手了，好吃吗？嘿，一边去，别跟我斗了。入户入户，刚打的底窝有用吧？底窝发窝了，所以我们的频率跟上，鱼情越快，窝子越重。走你，鱼兄，这次能不能再来个接口？一块翻身，哎，刚那个我应该打他。你都斜着跑呢，我还不打你呀？我就说嘛，我现在鱼群来了，就窝在我这里不动了。看我今天怎么治你的！来，我天哪，大青兄弟，你能不能过来？大青兄弟，你咋想的？来吧，小宝贝儿。哎呀，这鱼给我钓的满头大汗呢。来，再转圈。我去，好长呀！给你个机会，直接游到我抄网里来。对，还跑呀！这条确实大呀！呀，我的个天哪！哇，16公斤，30多斤的大青！哇，大不大，兄弟们？耶！这条鱼值不值300？进去吧你，看到没？我脸上的汗珠！我天哪，这条鱼太大了！我要休息一会儿，让我们继续。来嘛，兄弟！哎，终于！啊！天哪！我这线索再细一点你就跑了！哇，什么鬼这么大劲儿？太凶了吧！过来！哇，来！哇，又是一个大青宝宝！哎，漂亮！哈哈，入抄网，看，又一条大青，去，傻狗，300到手了。老板说怕我放到户里给他鱼弄伤，给我换了个这个户。进去吧你，咱把户里的也倒进去。来，终于，你傻狗，净挡着我的漂！哎，来，还差点就没看到。来，过来，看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？对，补点窝子，不能让我们的鱼群散了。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？哇，大青，快速抄它！看到没？这种小鱼咱就有速度麻力快，直接入抄网。小青300又到手了。接口，终于，这次不能跑。过来！哎，天哪，这么大力气，兄弟！哎，我去，天哪，这太牛了吧，这鱼！哇塞，哇，真是个大青，个体不大，力气挺大。哎，快到网里来！看老板刚才有多嚣张，一会儿就让他有多狼狈。第6条了，300又到手了。噔，又一尾大青！哦，天哪！接口，终于定，来，别动！来！
什么玩意儿这么猛？这么大的水库还不够你游泳的。哎呀，果然又是我们的目标鱼，大青一尾。快到网里来，又一尾，第7条了吧？喜欢钓鱼的给我点个关注啊！收竿不钓了。明珠，时间到了，不给钓了。哎，老板，哎，我正收竿呢，不钓了。钓几个？你看看，没钓几个，你数一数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。我的乖，这个买40斤哎！这个对，这得30-40斤。你怎么钓这么多啊？7条嘛，这随便钓一钓嘛。你不是想大腹不多吗？你不是想大腹钓不到鱼吗？你不是鱼起伏了吗？哎，是起伏了，我没想到这搂浮这口更快呀。哦的，你这个不是杀毒嘞，1斤块2.1，那你回给我。你打个招呼哈。你这个屋里咋了？我现在给你干500的也有，你亏大的。那上你当了。那这样吧，老板，啊、你对着镜头你说一句“那啥那钓鱼真厉害”，我给你少100。不干。有自信不干。不干啊！你要说2句，给你少200。辣小辣钓鱼真厉害，辣小辣钓鱼真厉害，辣小辣钓鱼。别说了，200差不多了。来，1900转给我吧。再多说几遍不就少了吗？哎呀，好，转过去了啊。收到了。行，那这鱼就给你吧，我不带走了，老板。那啥，我明天天气好，我再过来啊。不准来了。咋的了嘛？接待不住了，你看你这又玩不起了吗？不是，我这发现你是真钓鱼，你这样是真钓鱼了，厉害，给你点个赞。那我明天把我朋友给你介绍过来，好不好？不会钓鱼吧？他不会钓鱼。行。